Hello， 大家好，奇，那我们今天就来一下我们部落大荒野乱斗啦。那今天的话呢，继续来打一下我们这边怀旧的镜像环节。这边的话是我们这边的这个水晶洞窟、水晶模式的这边的这个法兰克哦，走起。法兰克他们其实算是就是我们荒野乱斗里面最早期的一些角色，所以也是还蛮怀念的啦哦。结果完全没有给他任何一个造型哎。哦，你忘我就知道。你看，我就知道他会放这个。那现在基本上每一个玩法兰克的都一定要放这个音乐，你知道吗？哦，完了，我被电了，我被电了，我被电了，老哥！有，哇！三个大只，完全没问题。过来一个，我们就是大招伺候。呼！你看，疯狂连续大招，来。哎、欸，完了，白痴了，出大事情了！哎、欸，两个一起的话是哪边会先晕啊？好像都打出去了，对不对？干完了，完了，我晕到了，但是没有人跟上，他们都死了，完了！我原本还一开始还变很嗨。欸、可是我觉得法兰克目前来说是我觉得打过，我觉得目前算是挺有趣的，我喜欢的、欸，因为这个好嗨哦、喔，这个好好笑，哎、欸，快，收割，呼呼，哎、欸，这超好笑的啊，我的天，法兰克模式真的超好笑的，可以，哦，第两个，一二三的第，完了，来不及了。哦，第两个，好了啦，你们两个，好好玩哦，哎、欸，凡哥的这个镜像超好玩的，超白痴的，我觉得目前现在来说，这几只这个镜像，我觉得玩起来最有趣的，哎，好笑啦，各位，快笑死我啦，哦，这个好帅哦，这凡哥这造型超像那个。像骨头王的，好猛！没问题，有了，好，回死！这边我们就去加油。哦，那边被我们定到了。可以，完美，你们先走。我定，呼呼，我再定，有了各位，哇，太舒服了，合作无间。我跟你讲，只要一个人站斜边就好了，因为他们一定不会搞这个斜边这一只，他们一定会去搞下面那两只，你们知道吗？他们不会搞斜边的，所以我们要分散位置，就是两只去吸引他们，然后他们会去搞斜边，他们会去找那两边的，你看有没有？完美，然后有一个已经放弃了。欸、完了，好像出大事了！哎、欸，乐极生悲啦，白痴啦！哎、欸，快！哇！哎、欸，他刚刚还往另外一边开，他也是很紧张啊，白痴哦、喔，这一把是。这把是我们太轻敌啦、啊，各位，这叫什么？太自以为了，自以为一定会赢。Oh my god！ 啊哦，自以为一定会赢，奇迹了，各位，太好笑了吧，各位，来走起。反正我跟你讲，这个是斜边战法，一定可以用。就是，哎，完了。看来不妙了，各位，不妙了！我靠，距超远的。好、哦，我定到。好，先走，先不要急，别急。老哥，你这样，就叫别人来吃吧，你。我靠，等一下啊、哦。
没事没事，一个4-4还行，拼一下拼一下，完了完了完了，真的完了啊！完啦！前面那几场打得很爽，我觉得尤其是上一场，因为怎么这个人可以疯狂连开啊？是因为他们全部一直扁吗？完了，GG了！啊！从上一把开始，我们节奏乱掉了，各位。 哇，没了，好可惜哦！哦，刚刚那一把应该要赢的，结果我们直接，这有时候就是这样哦，你就会那个一个就是那个什么说一蹶不振哦，就是这样，一跌倒你就再也站不起来了啊！没关系，我们先来缓一下，先看一下我们另外配的这两只队友能不能就是弄好一点点。有，我们有那个超帅古王造型的会赢吧？你看我这个一定要走一个左边边，然后两只往前走。 然后在旁边偷打，一定要这样子。对，一定要在旁边偷打那样。完了，那个老哥的那个大招一定不够远。其实法兰克不能随便乱玩，他其实有他的这个节奏在的。 没关系，我跟你讲，最重要的是我们还是要吃，还是要吃这个矿石啊！毕竟这是个矿山模式啊！帮一下，帮一下，帮一下！不是，不是，那边就不用开大招了，直接上去普攻就好了耶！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！小心他开大，哎，还没，那个大招就是还没满的时候。 黄色才是满大招，完了，我先被晕。哎，打一下，打一下！哇，没有友军，没有友军！哇，你刚不是？哇，没啦！ 哦，可是他的这个好帅哦！哎，这个古王的这个造型，他砍出去是那个哎，他砍一个超帅的那个剑坡哎。好，这应该没了，被晕到一个烂掉了。但这模式好好玩哦，天啊！法兰克这个模式好好玩哦。哎，完了，白痴哦，好难哎。我们只有前面赢而已哎，后面要赢好像有那么一点点困难哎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 怎么会这样子呢？来啦，各位！呼，真的蛮难的。我觉得还是一样要分散战法，因为他们一定都是往中间扁的，然后我们只要在旁边就可以斜一下。对，还是等一下有人负责斜，从后面来，然后拿到之后。 这边要努力先那个了，不能乱搞了。好，打死。好，听到，我看到，要有一个人可以来控一下，不然就危险了。拜托，拜托，拜托，拜托！ 哇，他们怎么全爆啦，老哥！我靠！啊！虽然一直连输，但是我还是觉得好好玩。天哪！完了，不行了，他们只要那个弄好就没了。太扯了 ！Oh my god！ 啊！ 没了没了，哈哈哈哈哈，奇迹啦！哎，不过说真的，这个法兰克的这个环节，我自己个人蛮喜欢的。他就是可以做很多的那个，就是
该怎么说，就是他的这个安排会比较重要一点点，因为你可能跟队伍一个走不好，你可能就会直接爆开。但是他这个真的是挺好玩的啊、哦，各位。那因为目前来说，你们镜像模式最喜欢哪一个呢？哲明目前来说最喜欢的就是法兰克环节啦，太爽啦，晕眩打击，哈哈哈。